位于中正大学工学院二馆后方的创新大楼，自民国104年启用后，提供高达9个系所使用，让相关系所有更好的学习环境。然而，创新大楼启用后，来此停车的人数突然暴增，导致东侧门停车场车位明显不足，违停现象日趋泛滥。我都停在这边，如果我在这边上课的话，我都停在这个地方。有比之前还要更难停一点，因为常常同学就是可能连外面那个空地都停满，都要停到外面去了，对吧、啊？可能会有违停的问题。哦，我的机车停在那个大门口，教室换了这边以后，我就都停在后门，然后就走进去。因为如果这边要骑脚踏车下去，还要再骑上来，就是坡很麻烦。对，因为距离比较近啊，如果骑到大门再走过来会很久，非常久。应该大部分人都会停外面，因为。你看里面的机车格已经满到有些人都违停了，就是都没有在格子里面了，对吧、啊？基本上有些人机车是出不来的，对啊，所以一定要停外面。而且有些人赶上课时间，总不可能叫他骑到大门再跑过来这边，一定是迟到的、啊。要减少这样的违停乱象，除了仰赖同学遵守规范，校方也应该重新规划创新大楼附近的相关设施，将此变动造成的影响降到最低。其实我们的汽车停车位是有增设啊，但是我机车停车的部分可能就是上课比较密集的时候会有点不足，这个我们跟车管中心整个就是现场会勘之后，如果有一个适当的地方，我们也会再做增设机车停车位的动作，这样子以满足同学的需求，这个我们要再去做实地的会看的，因为那边的停车场有些是宿舍区老师的固定停车位，所以那边可能能够画机车停车位的空间，可能也有相对有限的。校方在新建创新大楼时，并未完善考虑车位数量，导致学生在面对交通动线改变时，只能被迫冒着风险违停。期许学校能尽快提出因应措施。保障学生应有的权利。中正一报蔡依婷、张远生，中正大学报道。